换个 AP 吗？吼吼，好吃啊！我说那个蓝莓，嗯，好吧。我要不要去对面这个位置把对面的那个东西给它占了呀？这样是不是有点冒险？我觉得，我直接插个眼儿。我要去这个位置，挺危险的。不过它是个蝎子，应该也没啥太大的事儿。哈哈哈，15块钱，漂亮。然后我们把这个给它占了。哎，开场领先30块，好吧？哎，一个小兵的钱。这猴一定是多兰顿出门，基本上很少有猴能水晶瓶出门，除了我玩的。我现在都不出水晶瓶。两个刀，多兰顿先抠一下，等法力流系带与彗星都好了，我们再抠它。好，都好了，抠它，然后进草丛拉视野。只要我们随时保持自己有包皮啊，猴就没用，猴只能前期打我们。他只要玩的越猥琐，我跟你们说，他就越难打。等一个皮啊，学个 W， 也可以学三级 Q， 两级 Q，Q 一下，五个车。其实我拿石头人打猴不是我自创的，我跟你们说，是因为有一天有个人玩石头人带个彗星打我猴，我感觉他特别好打，你知道吧？然后我就跟着他学了，然后我发现确实是好打，你知道吧？吃个饼干，攒够1000块钱回家。像这种就不抠它，知道吧？抠它没意义，抠就费我们蓝。现在这抠，它没咋地呢，半管血没了。抠。First blood， 아군이당했습니다。等个皮，等下面好了的，这波怎么办呢？等个 Q 啊 ，Q 完以后我们剩0点蓝，然后直接把饼干吃了，把线拉回来，插个眼儿，对面应该不会过来抓我。这回可以随便 Q 了，因为他没有多少血了，我可以耗他的血。哎，我炮车哪去了？刚才我炮车咋消失了呢？抽一下，吃个药。我3瓶药还没吃呢。好，等个皮。
过来拍地板平 A， 蓝不够了，算了，不追了，差点点蓝。差了点蓝，要瞎着去吧这，啊，瞎着把他杀了挺好。回家。小番茄加个鞋，哎，他补刀补的脑袋疼，什么玩意儿呢？我是抠一下，把 W 交了，下波敢上来直接锤他。接着把龙打了，他已经开始就不跟我补刀了，就是要跟我耗，在塔下跟我耗了，开始。但是这样是没用的，你一言还是要被我抠。烦，打野来了，很讨厌。接着去中了，我们再推一波啊，我需要100块钱来出我的日炎，这样他永远也杀不了我们。塔下收这波兵，收完回家。这个车我一定要补到他，你们谁跟我谁跟我说话都没用，我必须得补到他。还有我回家了，猴的游戏从此结束，从此结束，到此结束，结束了。刚才是他能与我对线的最后一波，他游戏已经结束了，跟我推线是没用的，我不可能跟他推。
点十米吧。我就插个眼看看。不要了，这没法去了，兄弟。又光，哎呦我操，这一个坑把我坑死了。有点难受啊这波呀，这个耀光打我有点痛。哎呀，这波太难受了，这波居然死掉了，膨胀了，其实是我们膨胀了，我还是应该跟他慢慢耗，你知道吧，我如果耗他两波他就没有血，他过来我们就跑，其实我有点膨胀了，膨胀了，不过没事儿。虽然他把我给杀了，但是我叫谁，我叫蓝林汉，我今天必须得把这猴再杀回来他一次啊！看好了，慢慢来，老猴，慢慢来。为什么他大好了，我大却没好啊？大好了，我大还差20秒，回不去，要回去了，我操，必须赶紧推啊，这不是，因为他有传送，我们没有传送，这波必须得赶紧推，上一波死的有点不应该，死了，让他吃了好多层塔皮，装备比我多的有点多了。还好队友给力，队友挺给力的，队友不给力呀、啊、就完了。贪心了呀，兄弟们！贪心了呀！포탑이파괴되었습니다。
有没有兴趣杀个猴？有没有兴趣？其实我觉得该杀了这猴，是时候杀个猴了。刚才瞎着来能越塔，三项呢？俺俩打不过他俩，快走！俺俩肯定打不过他俩。把这打了吧，嗯。哎呀，我操！挺难搞啊。兄弟们 ，nice！ 哎呀他，这眼儿给你插的。其实我刚才做的抉择吧，非常的不对。第一，我们应该推上塔；第二，我们应该帮瞎子拿峡谷。我们去趟中路，这狗屁用都没有，啥事儿没干，真的啥事儿没干，混了一波，屁用没有。赶紧回家传出来，那有用吗？这叫势不可挡，那球女回回都大我了。看了，他是不是没人可大了？他每一回都往我脸上甩大呀！哎呦，他也不大别人，他知道我没有魔抗，都是护甲，他就把那个技能往我脸上甩。这波还可以接受啊，我们深血逃生，来点魔抗，这得来魔抗了，不来魔抗他球女就盯着我干。
我们就干这猴啊。啥玩意儿呢，这么悠我呢。我们只要让猴别进场，寒冰就不会死，寒冰不死俺们家就能打赢。打龙兄弟们，别！走！骇客挺有意思的。可以打团了，打团我们主要就盯着这个猴啊，因为我们即使突到了对面的后排它也没有啥用，我们就看着这个猴。不用了，这个 ADC 可以杀。杀机器人儿可以啊，就是个猴吗？杀蝎子，要呢！闪现勾勾机器人 ，nice！ ADC 让他刮痧，嗨，可以，能一波不，兄弟们？我给你抠他一下，我给你扛他，一闪接平 A， 平 A 接平 ，nice！ 一波。投降。拿下。